这个孩子咳了2、3个月，他家长也经历了很多治疗，中药也吃过，西药也吃过，就一直反反复复好不了。根本原因就是因为中焦的脾水没有排出来。我们注意看他的舌苔，舌尖是偏红的，说明他那个阳气下不来。代表的阳气下不来是因为心肺有热，然后中根部的舌苔淡淡白白偏水湿，水湿在里根本还是个寒湿体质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一味的吃那种清热化痰止咳的药，只会把上面那个心肺的热给降下来，但是它那个中焦的水湿没排出去的话，它阳气下不来，又会马上出现舌尖偏红的情况，也就是反复咳嗽的情况。根本的问题就是把孩子水湿体内的寒气跟水湿要排出来，这样子咳嗽就不会反复，抵抗力就会增强。我们用药的情况下，第一个要把肺里面的寒气给排出来，这样子他那个舌尖偏红的情况就不会反复。第二个就是要把这个孩子出汗的情况给控制下来，也就是把脾胃功能调理好，增加脾肺的气，中间的舌苔要开始慢慢变红润，这样子的话他那个出汗情况减少，邪气就不容易进来，也就不会反复咳嗽了。然后我们看第二张舌苔，我们吃了中药之后，这个孩子已经不怎么咳了，我们可以明显观察这个舌苔舌尖已经不红了，说明心肺之气，心肺的火已经下来了，肺里面没有火热，这孩子咳嗽已经控制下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呢？接下来我们把中根部的舌苔给它调红润，把脾胃功能调理好，这样这个孩子自然而然体质会变好，抵抗力变强，就不会咳嗽了。